看他们到底是一群什么样的人啊。一个教别人泡妞，无耻，都真假了。一个工人表白，圆圆，其实我很可爱。一个坏事做尽，做大哥，真的好累哟。别紧张。吊儿郎当的以为自己很帅。Sorry。 小姐她凶老子。那那个女孩呢？一个女生居然那么勇敢。哎呀好疼。他们几个好像永远都在一起，干一些莫名其妙的蠢事，说一些奇奇怪怪的蠢话。你知道他们那叫什么吗？他们那叫青春。青春实在是太残酷了。如果以后我们还是不思进取，是不是就没人喜欢我们了？你就这么讨厌我吗？不讨厌，但也不想再见。他在我心里是最美的，最特别的。虽然什么都是假的，虽然很短暂，你是我的青春的吗？好，老子崩裂！这是一支队友啊！对不起，我好冤枉！我们就走走。你是青春片对吗？青春都是要有遗憾。导演说这样拍才高级。